下兵马大将军叶昭道。 叶将军，这边请。将军真是神速啊！从东京到通阳城，骑马加坐船要半个月，将军只用7天就赶到了。将士们听说将军要来统帅大军，早就翘首企盼了。末将也是兴奋的，几天几夜没合眼。你是担心还是兴奋？这帮兵士以前并未在将军手下打过仗，前阵子。 又被那一诺狗贼钳制，伤亡惨重，也许大家心里多少有些担心吧。传令集结所有将士，我要让他们好好担心担心。是。没错，我叶昭是个女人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打过败仗。 过去不会搬，将来更不会。现在的状况很糟糕，但是不会比辽入侵的时候更糟。我们只能进，不能退，因为退就是死。之所以我们可以站在这里，就是说明我们的骨头够硬。泱泱大宋，为什么只有我们来捍卫边疆，捍卫大宋主权？因为我们是军人，如果不能死在战场上。 就是军人最大的屈辱。现在这场战争最大的意义就是，我们要以胜利者的姿态告诉他，不是自己家的大米白面偷了就要还，不是自己家的女人孩子拐骗了就要付出代价，不是自己家的金银财宝掠夺了就要物归原主。所以，夺我兄弟姐妹性命者。 杀无赦，欺我平民百姓者，杀无赦；强占我大宋疆土者，杀无赦。跟着将军打胜仗，将军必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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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